来到你的面前，求你帮助我们，透过你的话语，让我们得着生命的力量、生命的粮食。也祝福来到我们当中的每一位弟兄姐妹，也祝福没有来到我们当中的弟兄姐妹，帮助他们在所行病痛中的，都一一的看顾他们。这样子祷告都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各位弟兄姐妹平安。平安。这样可以吗？可以。我来自南投的埔里。那进入御神是去年9月的9月开始。那其实我也在认识这间神学院，那也在这间神学院里面得到一些帮助。那在开始之前，我们刚刚已经读过一段经文。那在这段经文当中，我们就直接切入。那过去我们在读经的时候，可能会觉得很乏味。我自己也会觉得说，一个人读经很乏味。但是昨天，第一次来到我们林口教会的时候，我发现这间教会非常的不一样。因为不管是聚会，青少年的聚会，或者是礼拜完第一堂台语礼拜完之后，还会有一个查经班。那这是我过去很少在我自己的母会里面看到的一些新的事工，或者不应该说是新的事工，是对上帝话语的渴慕这是我一直很渴慕的一个有这样子的一个聚会内容。那今天的经文当中也在告诉我们说，犹太人他们跟罗马军队、罗马人他们之间的冲突。那这段经文我们可能可以回顾一下，过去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在犹太的历史里面有一段小小的故事，就是他们当中有一个非常不恶不作的一个统治者巡抚在他们当中。那为了要得着这个17他连得的银子，那相当于是用亿来计算的一个金钱这样子。那人对金钱的一种渴慕，致使他就是率领军队在他们当中来攻打耶路撒冷，为了就是要得着这个钱，那引起在犹太人当中引起一些暴动。那为了要得着一些金钱，那当中也有一些人开始思考要怎么样得着一些钱。那所以也有一些人开始煽动当中其他的犹太人，甚至是分队党，为了这样子的得到钱，或者是得到一个国家，那用这样煽动的模式来赢得他们所心里面想要得着的一些利益。那罗马军兵他们派了军队到他们当中的时候，其实犹太人他们在耶路撒冷被攻破的时候，罗马军兵他们是烧毁了耶路撒冷。那也在那个时候，圣城这个圣殿被毁坏，也是在那个时候。今天的经文当中，我们可以看到说，圣城被毁灭的时候，其实是在主后的70年，那个时间实现的。但是当时的人所看见的一些灾难，对当时的基督徒来说，其实是很大的挑战。那挑战的地方是在于说，在他们的信仰里面，到底要怎么样重新去思考、去解释信仰上面的问题？那教导他们到底要教导什么？在这个混乱的时代里面，更重要的，他们想要学到什么，还能够做什么？那他们渴慕的是从里面要怎么样重新去看到上帝的救恩、盼望到底在哪里？今天马可福音里面第3章13到4节里面说了一段话，他说：耶稣坐在这个橄榄山的对面，就圣殿的地方。那当犹太人在读到这段经文的时
时候，其实是可以想到旧约的撒迦利亚书的一段经文。他是说，当耶稣再来的时候，耶和华在橄榄山上审判犹太人。那当时的对犹太人来说，这段话是犹太人背叛上帝的话，不遵行上帝的话，所以上帝在那个时候打算消灭他的国家，甚至消灭就是毁坏了这个圣殿。那今天我们同样也读到这段经文，这段经文告诉我们说，耶稣一样高高的坐在这个橄榄山上面，在警告犹太人，那攻陷耶路撒冷城，并毁坏这个城。那让我们看到说，在历史的脉络里面，不断的有历史在重演的这样子的故事。那很奇怪的是，人都无法从里面去得到学习到一个就是学习到什么叫做真正的敬拜上帝，或者是学习到功课这样子。如果我们从头往前读第11章、第12章的时候，耶稣进入耶路撒冷城之后，对这些宗教领袖，甚至是这个经学教师，他是很严厉的责罚、谴责说，他们是一群对这个穷困的人、寡妇的人吞没他们财产的。那特别是在这一位寡妇身上，已经没有钱了，身上只剩下2个铜板的时候，还要他把这2个铜板唯一生存的这样子的钱投到这个奉献箱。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到有2个就是非常明显的对比。当犹太的宗教领袖，甚至是这些经学教师在信仰上面的败坏是如此严重的时候，宗教领袖已经没有办法很正确的带领一群人，甚至是跟随他的人来到上帝的面前，甚至是误导这群人离开上帝，得罪上帝。那今天这段经文再一次的在历史上面来提醒说，当这个罗马军兵在毁坏这些城跟这些圣殿的时候，其实是给犹太人一个非常大的警惕。那希望犹太人从这个当中学习到功课，悔改，有一个悔改的心。那甚至是不靠自己的力量，不靠自己的努力去建立国家。那一旦靠着自己的能力的时候，其实是没有办法，人是没有办法看到一个充满公义、和平还有仁爱的一个国家。那这段经文也对我们自身台湾人的处境来说，其实也是一种提醒。那提醒说，当我们一直执意着要坚持台湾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甚至坚持一种理想，一种不变的一种概念的时候，其实我们必须要更加的小心去面对这些问题，因为暴力或者是这些武力其实是不能够解决我们所面临的一些问题。人的心如果没有悔改到上帝的面前的时候，用自己的方式，其实是一项很自私的一个模式。人无法看到一个真正公义、仁爱、和平的一个国家，但是在这当中，我们可能可以重新的去看到说，如果要跳脱这样子的一个环境模式的思考模式的时候，我们可能可以知道，在心灵上面我们必须要做一些改革，在这一块土地上面，我们必须要对这块土地的人民、土地有爱、有情，对人有爱，并且对这位上帝是存着谦卑来到他的面前。唯有这样子的人民，才能够建立一个非常有内涵的一个国家。因此，照着这样子来说的话，我们必须要更努力的在上帝的面前为他的福音来努力。就像我们很认真的来研究
上帝的话，在每个礼拜，在每一天当中，让他是住在我们里面，让他的话来引导我们前面的路。特别是住在这块土地的所有的人民，都能够很认真的来认识这位上帝，来敬畏这位上帝。如果我们继续往经文下面继续读下去的话，我们可能可以看到说，这个经文所提醒的是，在这些灾难当中，基督徒可能需要做的、可能需要注意的事情有哪些？因为地震、饥荒、战争不断的来临，天灾也不断的在我们当中发生，人的心因为这些事情有了恐惧，那人的心也因为这些事动摇。那这些都是人的心很容易受到迷惑的一段时期。马可福音13章记载，有一群假基督在当中，可能是耶路撒冷被毁坏之后，这个时期非常的混乱，人也想要从中得到利益，人想要从这里面得到一些帮助。不可避免的是，上帝并不是这样子在引导这群人，反而是让这群犹太人在里面感受到他们的城被攻破，他们的人被欺压。那所以这假基督也在当中来横行。怎么说呢？人的心有了一些渴望或者是利益的时候，总会想尽办法去做一些事情，希望人在当中来信靠他们。就像这群假基督所传扬的，只要你来相信我，我就让你受苦；只要你来相信我，我就让你得到拯救，得到你所想要的一切。这些都是人喜爱听的，也是很符合人性的，很自然而然，人也在当中容易被迷惑。如果从旧约的角度来看的时候，战争、地震跟饥荒，其实是上帝用来提醒他的百姓的一种方式，警告他们不能够再继续往前走，因为你走的路可能不是我所要你走的路，是一种提醒。那人只有在这上面，在所做的事情上面有一些悔改，有一些祈求上帝的怜悯的时候，人才能够从这里面得到一些拯救。就好像耶稣所强调的，在苦难的时候，就像一位产妇的阵痛一样。那这位产妇的阵痛的意思到底是什么呢？是在告诉我们说，上帝的审判会来到，会临到。但是在阵痛之后，在苦难之后，仍旧有上帝的拯救在当中，是一个新的时代的一个开始。产妇的阵痛之后，是有一个新的生命在我们当中。当我们听到战争、地震跟饥荒开始不断的发生的时候，有人可能会猜想说，世界末日什么时候会来临？好像很近，自己开始要为了自己预备什么样子的路？是不是该移民了？是不是该为自己打算些什么事情？开始为了自己的生命担心受怕，那为了自己去努力做了一些事情。可是我们从这里面必须要重新来思考的是，当这些事发生的时候，我们该怎么样为我们自己所行的来到上帝的面前，祈求他的指引，甚至是他的怜悯，甚至是说，当我们遇到这些苦难的时候，我们该怎么样跟苦难的人住在一起，一同居住，一起面对。因为圣经告诉我们说，圣经这样子告诉我们，说我们必须在福音上面，可能必须要更努力，可能必须要站在同理的角度里面，跟这些受苦的人站在一起。
因为唯有跟受苦的人、跟痛苦的人站在一起的时候，你才能够知道他的感受，你才能够放下自己自私的那一面，然后跟他一起奋斗。我记得921的时候是我高中的时候，是高一的时候。那我那个时候在台中读书，读高中，高一。那我自己很害怕，但是我的家族是住在埔里。那接到母亲的电话的时候，我第一个反应说：“妈妈，你赶快出来，我们不能够住在那里，因为那边是非常危险的地方。”但是我的母亲回答说：“可是我的家族在这里，我必须要跟他们一起。那如果你想要离开的话，那我们送你离开。”所以当下的我有点现在回想起来有点就是难过，就是当下的我就说好，那我要离开。就这样，隔天我就是搭着车，我妈妈从埔里开着车出来到台中，见我一面之后，把我送到台北。所以那个时候，我一到台北之后，我开始思考我妈妈为什么会这样决定不离开，反而再从台中再回到埔里。当我想清楚了，明白了，知道我母亲的用意的时候，甚至我母亲的立场的时候，是我有一点来不及了，因为我的母亲在台中，在台北。所以隔一天，我就搭车从台北回到埔里，跟着这群人在一起，跟着受苦的人在一起，一直到读神学院，在台南神学院读书的时候，我开始知道说，原来这样子的故事一直影响我，一直提醒我，只有在人苦难的时候，你才可以知道他的立场是什么，你才可以知道要怎么样跟受苦的人站在一起。相对的，在经文里面，让我们看到说，苦难中的得救是有盼望的，但是这个盼望必须要跟随耶稣基督。在这样子一条苦难的道路里面，人是需要有一点勇气，然后才能够继续往前的。那经文里面让我们看到说，是传福音的这群基督徒，他们遭受迫害，是因着这些宗教领袖、政治的迫害在其中。那当地的长老跟经学教师，他们扮演着法官的角色在当中，在这个公会堂里面。那我们在读新约的时候，可能可以有一点印象，就是保罗曾经受鞭打。那这个鞭打也是有一种象征意义，或者是有一种指标性，说，这个也是宗教上面的一种迫害，受迫害。那政治上面人受到苦难，那这群基督徒相对的也是一样，人将他们抓到军官的面前去审问。甚至是当他们开始称呼这群人开始称呼耶稣基督的时候，其实这些政府是非常的害怕，因为在当时称呼耶稣基督，其实是一种这个名词是有它的特殊性，有它的处境性的。因为当开始有这样子的称呼的时候，人知道说，这个是群体里面的一个领袖，甚至是叛乱者领袖在用的一种词语，在当时是有这样子的另外一个层面的意识存在，所以政府会害怕是理所当然的，因为他们不希望有另外一个领袖出来领导他的人民，也因为这样子的不熟悉、不认同，所以基督徒也在当时受到迫害。对于门徒来说，基督徒受迫害是心灵上的，是肉体上的。但是经文里面让我们看到说，坚忍到底，这个到底是什么意思？到底要到哪里
哪里才算是到底？他告诉我们说，要等到这个要忍耐到周末临到的时候，那个才叫做到底。那如果我们继续忍耐下去，这样子朝着这样子的路继续迈前的时候，其实这条路是迈向一条死亡的路。虽然是死亡的路，是身体死亡，而不是心灵上面、灵魂上面的死亡。所以，当我们看到这里的时候，我们可以知道说，马可福音当中提到的，那为我的福音丧失生命的，反而得到生命。当我们回想到这样子的经文的时候，我们便能够理解说，原来要跟随耶稣，就要像耶稣被钉在十字架上一样，受苦到那样的一个阶段，才能够。所以信徒当中，当时在跟随他的人当中，也确信说，即便是肉体的苦，也不能够抹灭或者是夺去他想要继续跟随耶稣的这样子，能够得到永活生命的一条路。过去有机会读到就是高俊明牧师的作品的时候，他曾经在这个监狱里面跟一群受刑人一起在那边受苦，他带着他们读经祷告唱圣诗，他将这群受刑人视为教会的会友，当这个监狱视为一间教会，带领很多人在当中经历信仰，甚至是经历上帝。曾经有一位受刑犯这样子回应他，他说：“我虽然当时被冤枉、被关，但是我现在已经得到无罪的释放。可是我并不想要从这个政府向这个政府要求什么赔偿，因为我当时跟高俊明牧师在一起的时候，那一份礼物才是最珍贵的，而且是最宝贵的，在他的一生当中。这已经让我的心满足了。当看到这样子的一段话的时候，我们可能可以体会到，原来在苦难当中的坚持，甚至是真理，是能够让人一生信靠的，是能够让人实际的去行动，并且是去见证福音的。这也让我感到很感动的，也是让我很感动的地方。我相信也是许多基督徒他感动的地方。对于一位基督徒，他跟随上帝、跟随基督的生命，我想就像耶稣他怎样为这个世界牺牲一样，牺牲他自己的时候，同样我们也备受激励，来传扬这样子的福音在我们的当中。上个月我们学校才结束劳动侍奉周。那劳动侍奉周是为了要让每一个人在艰苦的处境、艰苦的环境里面，仍旧能够抓到一些精神，甚至是信仰精神，继续为这个传福音的工作努力。那对我从来没有拿过锄头的人来说，我第一次拿锄头，第一次搬石头，第一次种树，都是很新奇的事情。可是1个礼拜下来之后，就不是这么一回事，因为1天8个小时搬石头，1天8个小时种树，而且是整座山的。1天8个小时割草，这是很不容易的事情，特别是对我们现在的年轻人来说。所以我也抓住这样子的一个精神，因为在这个侍奉周、劳动周的时候，我拍下了几张照片传给我的家族的长辈，我的姑婆，说我现在在做这样子的工作。她说你做这样子的工作就对了，因为这个就
就是御神的神学的一个精神，存在的一个精神。我们可以知道说，原住民的部落在宣教的禾场上面是比一般的平地教会更辛苦、更不容易的。甚至一个牧师可能要牧4、5间教会，但是他所得到的谢礼却是一点点。甚至师母要去帮别人采槟榔，那1天8个小时在那边剥槟榔。甚至他的孩子要去采剑水，这是我在从去年9月到现在的一个经验，因为我也去帮会友在采槟榔，帮会友拔剑水，体验原住民牧会、原住民山地教会他们在牧会在教会的处境，甚至牧师牧羊的一个处境上面的一个艰难，但是他们能够继续在那边生存下来，甚至坚持不离开，一生在这样子的牧会道路不离开。我想也是如同今天的经文所让我们看到的，跟苦难的人一起，跟困难的人生活在一起，因为知道他们苦难的地方在哪边，他们追求的东西在哪边，坚持的信仰核心在哪里，而坚持。愿上帝祝福我们，我们也有这样子的坚持，我们对上帝的话也有如此的坚持。我们一起来祷告。耶和华我们的上帝，我们向你献上感谢，因为过去有许多好的信仰前辈在我们前面引领着我们，有好的信仰前辈把这么美好的信仰脚踪留给我们继续跟随。主啊，我们知道这些都只是暂时，我们所要跟随的是跟随你。求你帮助我们在你的话语上面来精进，在你的话语上面来更认识你，帮助我们，也帮助我们所有的会友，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所面临的苦难，帮助我们有勇气来面对，帮助我们有勇气来继续奔跑。我们向你献上感谢，祷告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名。我们感谢雅欣同学带来这一段很特别，让我们来深刻感受在我们人生过程当中所经历到那个苦难，跟苦难的人要怎么样在一起感受那个痛苦、那个苦难的过程。但是这个最重要就是要有盼望。好不好？我们先来唱这首诗歌，我再来讲一个故事。我们一起站起来，好，我们先站起来，一起来唱这首诗歌。我要向高山举目，我的帮助从何来？一起来。我要向高山举目。哈利
刚才回应刚才我们雅欣同学所分享的这个经文，其实我们比较少看。那这个经文其实它在表示的，也就是我们要跟那个受苦的苦难的人一同受苦。或许现在的你也正处于那样的一个苦难当中。这首诗歌我记得我的一个同学池一凡牧师，他有来到我们当中分享过。这首诗歌那时候刚开始，我想大部分的人弟兄姐妹都会感受到说，我们要向高山举目，我们要向高山举目，我们向高山，意思就是我们向我们的上帝创造造物主，我们跟他祷告。当然这有这样的一个意思。那根据陈牧师他那一次的分享其实我相信我们的弟兄姐妹也领受过这样的一个分享，就是其实以色列百姓他们处在一个高山环山群绕的山谷里面，他们住的都是在山谷的地方，所以呢，每一次有敌人攻击的时候，就怎么样，他们就往高山举目，看到那些敌人正在上面要准备攻击他们。他们每一次看到这样的状况，他们就非常的害怕，非常的担心，不知道怎么办。我要向高山举目，其实开始就害怕了，因为每一次他如果向高山举目的话，他就看到敌人在山上准备要攻打他。亲爱的弟兄姐妹，当我们每一次发现我们的生活有时候常常是敌你我爱，我们在我们的职场上面，我们在我们的家庭生活，我们在社会上的生活，甚至在教会里面，我们都常常会发现到敌你我爱。我们向高山举目，那是当我们在处在一个很害怕的状况里面，在那样的一个害怕的状况里面，可能我们下一步就遇到那个苦难，可能我们被敌人打得很惨，我们在我们职场上被人家陷害得很惨。每一次我这么的努力，可是到最后得奖赏的竟然不是我。我们常常在这个社会上的生活也是这样，在家庭的生活，在这个人际关系各方面，我们都似乎感觉到说那个苦难一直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来经历，求主来帮助我们。当我们每一次学习像以色列百姓，在那个困难的状况下面，我们竟然还能够用哈利路亚，哈利路亚的意思就是感谢、赞美我们的上帝，也让我有这样的经验，有这样的经历。亲爱的弟兄姊妹，不管你的人生的道路如何，我们必须要有一个哈利路亚的精神，感谢上帝，让我们可以经历到这一切人生的每一个不一样的境遇跟苦难，有时候顺遂，有时候痛苦，但是在痛苦的当中，我们可以仍然经历到上帝的安慰跟我们在一起。我相信这首歌就是在表达，当我们向高山举目的时候，当我们看到那个敌人的时候，同时我们也看到上帝在帮助我们，上帝的手在安慰我们，上帝的手在帮助我们，好不好？我们一起来祷告，我们眼睛都闭上，我们一起来祷告。我相信我们在座的弟兄姐妹当中，有很多的弟兄姐妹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有遭遇到太多的苦楚，太多的苦难。我们也感谢上帝，他一直陪伴着我们。就像今天我们看到的经文一样，以色列百姓面临这样多的苦难，但是他们仍然相信上帝。主啊，帮助我们。在我们当中有很多的弟兄姐妹仍然有许多的苦难，我们也愿意陪着我们的弟兄姐妹一起经历到那样的苦难当中。主啊，我们因为相信上帝你跟我们一起走，在我们说不定在工作上有不明确的答案，在我们的人际生活上也有很多不明确的答案，但是主，你让我们可以在经历苦难的过程，你抱着我们一起经过，你安慰我们，你扶持我们。主啊，我们就是为此在为着我们当中的所有的弟兄姐妹，我们来祷告，我们一起开口同声，我们为着我们旁边的弟兄姐妹，我们为着我们彼此之间来献上我们的代祷跟感谢。求主将那个丰丰富富的平安赐给我们，我们就用几分钟的时间，我们一起开口同声来祷告。
爱我们的主耶稣，我们谢谢你，你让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可以在我们的生命历程当中来经历、体会到那样的一个苦难。主，我们也谢谢你，我们必从那样的苦难走出来，因为我们相信主耶稣基督丰丰富富的恩典跟慈爱必与我们同行，一生一世，直到永远。主啊，我们感谢你，愿主耶稣基督的慈爱、天父上帝的恩典、圣灵的保守，跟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同在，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